大家好，欢迎收听神中课效法主耶稣。今日是3月13日，题目是警醒做工的时候。经文记载在罗马书13章11节，里面讲到，你们晓得现今就是该趁早睡醒的时候，因为我们得救现今比初信的时候更近了。内文讲到，有一班人蒙受损失，是因为他们懒惰，将精力花在满足自我、夸夸其谈上，而身体的肌肉却因为无所事事而软弱无力。他们因为懒惰而浪费机会，不去荣耀上帝。如果他们好好运用时间和精力去获得财富，将他们的孩子送往合适的地方学习知识，他们就会有好多的成就。但他们宁愿孩子在无知之中成长，亦不运用上帝赐予的能力，让他们的孩子受到良好的教育。这些父母被放在天上圣所的天平时，就会立刻显出亏欠来了。在我们这个世上，有些事情需要每个人都去做。主就快要来了，我们的等候不应该是懒惰的期待，而是警醒地工作。我们既不能够将时间完全用在祷告默想上，亦不能够紧迫仓促地工作，似乎这个是我们进入天国的条件，同时却忽略了将时间用于培养个人的虔诚。默想必须结合勤勉的工作，正如上帝在他圣言当中所说的，我们应殷勤，不可懒惰，要心里火热，常常服侍主。世俗的活动不应该占据了你对主的服侍。我们的心灵需要上帝丰沛的恩典，我们的体格需要锻炼，才能够完成宣扬基督福音中所必做的工作。那些资深惰性的人，每日都得罪上帝，因为他们没有运用上帝所赐给他们能够成为天上家人之福气的才干。父母们应该教育他的子女，话主希望他们成为勤勉的工人，不要成为他葡萄园中的懒汉。他们如果要成为有用的工人，做好在主葡萄园的职责，就必须勤奋地利用时间。他们应该成为忠实的管家，提高自己，好领受各样的才干。欢迎大家下次收听。